复辟奉旨迎契丹来国朝贺前耶节使团，发现名单中的一名萧姓年轻官员行止不似普通官员，与报备名单不符，随即遣使送信。黄承思于枢密院联系在契丹密使，证实随团出发的并非普通官员，乃是契丹太子耶律洪基。复辟多次出使，深谙契丹习俗礼仪，又一贯敏锐谨慎。那契丹太子不过16、17岁的半大小子，自然瞒不过他。唉，朕已有3年没有见到复辟了。说起来，他的长女也到了谈婚论嫁的年纪。我心里倒是有个人，甚想做这个媒人。契丹太子混入使团之中，不知究竟有何意图。贺前元节将有面见官家的机会，我看宫廷禁卫之中，当再度仔细核查。年前宫变，臣心中仍然不安。黄承思与枢密院在契丹都有密使，可曾说过这位太子是否武学高手，身怀异能？这倒没有。密使来报，契丹太子十分聪慧，颇爱音律，好辞赋。然而所得消息亦未必全真。如此大事，我朝实应谨慎防备。把我们都请来，说是欣赏你的插花，哪儿呢？不急，爹爹答应过我，今日会来。娘娘到了。慧柔说是偷偷学的插花，让我带秋荷来鉴定。哪儿呢？我都没见她这么认真学过插花。我这插花同别人的不同，虽学的练的不多，却是别具匠心。又开始胡说八道了。此为邦交礼节之第7。好啦，耶律洪基冒充使节，违了7处的邦交礼节，足够了。所以，卿以为是要让复辟现在严明，直斥其非，还是待他一路入京，再违背些礼节，由卿等发国书，给契丹之主宗真兴师问罪啊？臣等以为，现今西夏元昊初上，朝局不稳，契丹和西夏已交恶已久，常有战争，不会再与契丹合盟，可暂以违背邦交礼节为由，暂扣太子，再与宗真论理边贸事。是啊，近年来宗真对我朝购买战马一事，总是阻碍多多，条件苛刻。此次良机，可论此事啊。亲们的意思，朕都知道了。此事，容朕再想想。官家到了。都在这呢。慧柔，你搞什么鬼啊？啊，有什么了不得的宝贝，要让全后宫的人都看到啊？去把我早上新采的几瓶白梅拿过来。快点。这梅花开得极好，只是这瓶子不配啊。你看这花跟瓶子都是白色的，但又不是一个色调，这花儿越白，越发显得瓶子脏，这还有缺口。唉，简直碍眼。还说学插花，就不能心里有这个耐心？女儿哪有什么可换的花瓶？爹爹明明有好的定州红瓷花瓶，却不给我。爹爹哪里有定州红瓷花瓶啊？福宁殿你常去，
难道你是曾经看到过吗？福宁殿是没有，但是宁华殿有啊。爹爹偏心，赐定州红瓷花瓶给张娘子，却不给女儿。那我当然只好随便找个破花瓶来插花。宁华殿有定州红瓷器？你们都知道啊？娘子们知不知道？我不清楚。但是定州红瓷入宫那天，恰恰被女儿碰到了。宁华殿的人自己高声嚷着，骂个赶直上职的高班，这可是宫里都没有的宝贝，你碰一下损了什么的，10条贱命都赔不起呢。娘子不让你们进去，是不想瞧见你们。你们就该在外堂的门口候着，随时听候娘子使唤。不让你们进，难道是让你们歇着乱逛吗？唉，真是一帮蠢货。官家，娘子，官家到了。臣妾拜见官家。不合口吗？还好。为何不叫人进来伺候着？从前也只有贾婆婆陪我用膳。你不要太过分了。贾玉兰所犯的罪，仔细计较起来，这未必不能助她九族。贾婆婆没有九族可给陛下助，她同我一样都是孤女，既无依靠，也无牵挂。这是从哪儿来的？王拱辰夫人薛氏送给我的。你可知道，这是定窑红瓷？哦，她是这么说的。定窑瓷器红色的极少，烧制不易，颜色深浅极难把握，每一件都很贵重。我早说过。宫中用物不可过奢，几年前就下令不许定州进贡红瓷器。这样，珍珠美玉红珊瑚的，陛下赏赐了臣妾不知多少。臣妾倒没想到，那些珠翠，反倒比这红瓶子平易近人。再说，不久前陛下亲口说过。臣妾只要不害人，不挑衅皇后娘娘，天下什么东西都要的。你爹爹那么疼你，你却故意喊来后宫那么多娘子，让你爹爹难堪。你自小乖巧孝顺，怎地越大越不长进呢？让爹爹难堪的是张娘子，不是女儿。慧柔，爹爹明令禁止进宫定窑红瓷，她却在晋为贵妃之后。明目张胆地接受大臣们的馈赠，从美人一下升为贵妃，如此违背常理的升迁，让人看见的不是超过寻常娘子的美德与功绩，而是公然地违反爹爹的禁令。慧柔，你身为晚辈，指摘长辈，这是谁教给你的规矩？
娘娘自小教导慧柔什么，慧柔都信服。那是因为娘娘的行事，便是慧柔心中做女子的典范。慧柔原不敢丝毫违背娘娘的教导。可是慧柔怎么想，也想不通，为何娘娘从小这样教导慧柔，却要提出升迁张娘子为贵妃？所以那天薛氏说起来，臣妾升了贵妃，她本就想送件贺礼，然后看见宁华殿这么气派，却没见特别抢眼的摆设，就说送件宫里别处绝对看不到的瓷器给臣妾。臣妾想，既然陛下说了，四海之内，臣妾想要什么都可以。那么一件宫中别处没有的红瓶子，他想送，臣妾就收着呗。陛下如今反悔了，之前说的不算了。那这红瓶子，陛下就拿去，爱赏赐给谁就赏赐给谁，臣妾也不在意。朕没有说了不算。朕说的是，你想要什么跟朕说，朕自会想办法给你。谁说你可以私通臣僚，互相馈赠了？朕爱你疼你，你却以此要挟，你何时才能懂事啊？疼我爱我，好，只要陛下答应深究婆婆的死是谁陷害，正法了那用心机杀人的阉狗张茂泽和他的主子。张茂泽的主子是朕。后宫娘子严禁与外臣私相馈赠，你们也都看清楚了。今日朕砸了这瓶子，你们谁敢挑唆娘子收受外臣礼物，朕就砍了你们的脑袋！女儿也想请问娘娘，这宫中的规矩是因人而异的吗？回柔，你住口！回你房间面壁跪下！娘娘，这孩子被我惯坏了，这已经过了用晚膳的时候，要不……慧柔，确实是大姑娘了，不能再像对小丫头那样对你了。好，娘娘告诉你，为何要升迁张娘子为贵妃。因为娘娘想让你爹爹开心一些，少烦恼一些。娘娘是怕爹爹吗？娘娘爱他。那娘娘就不气吗？我也很爱爹爹啊，就是因为爱他，所以才特别气他不公平。爹爹让我向娘娘、姐姐学做饱读诗书、温婉善良的女子，自己却百般纵容张娘子，嚣张跋扈、贪恋钱财，让这样的女子做了贵妃。慧柔，你长大了，会慢慢知道，其实这世上不如意的为多。娘娘也是花了很久很久才想明白，为了喜欢的人、开心的事，去容忍
不喜欢的人、看不惯的事，要活得舒服一些。娘娘说爱爹爹，爱爹爹就必须要这样隐忍，委曲求全。那我只求，永远都不要这样去爱一个人。慧柔，娘娘别被慧柔气。哎，我怎会跟她生气？只是这孩子性情太烈，我现在才觉得，幸亏官家坚决不肯把她嫁给我内侄。平儿风流，慧柔怎会忍得下那些气？可是这丫头一向执拗，心中又不喜欢未来驸马，也不知道嫁过去之后，日子会过得如何。官家，官家你来了，坐吧。官家今日来，是为了徽柔吧？官家千万别生徽柔的气，她呀是太爱爹爹了，有些吃醋。她其实是个懂事的孩子，过一段想通了就好了。其实，我也想让官家好好劝劝张娘子。一是约束自己那管事的婆婆，二是雨涵任性，给你添了无数麻烦。我狠不下心呐。他给我生了3个孩子，却历经了3回撕心裂肺。我每回跟他生气，我就会想起他抱着幼崮的时候，想起他说，只要孩子的病能好，他什么都不要。臣妾知道官家为难，所以臣妾是真心实意的，愿意生前张娘子，想让官家心中能好受些。但叔，我欠你实在太多了。你小时候都不肯好好的学刺绣，怎的如今倒是如此勤勉了？小时候任性，家里哥哥多，且我出生那日，伯伯反败为胜，打了大胜仗，大家都觉得是我带来的福气。家里长辈多，对我十分溺爱。怪不得能在应天府门口替范仲淹打抱不平。官家怎么又提着陈年旧事了？现在想来，当时的我与纨绔无二致。官家是想拿这事儿嘲笑臣妾一辈子吗？那你再跟我说几件你儿时的趣事，
让我有更多可以拿来嘲笑你的事。什么？我想知道更多。你更小的时候，你在家跟哥哥练武的时候，你读书比哥哥们读得好，得意的时候，你得知你要嫁的那个人一心修仙，却决定信守承诺，依然披上嫁衣的时候。那时候的我，天不怕地不怕。第一次出嫁，那位爷爷定下的夫君，一心修仙。婚礼当日，他看着我的眼神，仿佛看着妖怪。我一边对他说：“你别怕，我不会强迫你的。”一边自行写下和离书。你当时一点都不伤心吗？我只记得当时，我一直不断地对自己说，不是我不好，命不好，我也不怕，我有本事，活得好，我才不会让自己可怜巴巴的过一辈子。想来是这愚蠢狂妄，让天都怒了。后来我成了邸报上丑得吓跑了新郎的妖怪，有恒倾诉呢，都替我不平，我却拿来玩笑。后来我选入禁中，那天难受。人长大了，不如意的越来越多，也就不那么狂妄了。这一生中，带给你最多不如意的，就是我，对吗？官家，大婚那夜，我真是……我当年立你为后，确实是无可奈何，以为自己受了天大的委屈，却没曾想你更委屈。结果，你忍着委屈，努力做个好皇后，而我却没有珍惜，将一个鲜衣怒马、名利飞扬的女子禁锢于此，又10数年的难待于你，害了你半生。官家，你不舒服吗？我没事，我带了药，不要嫉妒别人，不要让慧柔知道担心。好。此事是他们理亏在先，我方扣留耶律洪基也不为过呀。臣以为，臣妾仰慕官家，便想尽方法，想去看官家行事，想猜测官家心中所想。怎样做上位的人，丹叔有最好的榜样。此次耶律洪基混入宋境，其意如何，殊难琢磨。不过，以臣所猜测，未必不是因为仰慕我天朝上国。仰慕，该是如此啊。和亲耿直勤谨，良言常能给朕警醒，乃是难得的宫中之臣。朕原本不舍得放亲出京，
然而卿是为了陪伴年事已高的母亲，自请回乡为官。朕什么都能拦，不能拦了卿，尽孝道。臣叩谢陛下体恤。臣有些话犹豫了许久，未能直言。如今即将离京，是必须对陛下讲出来了，否则耻为人臣。何情严重了？臣以为贵妃伯父张尧佐任三司使要职，极为不妥。臣早该进谏。臣私心之中一知陛下宠爱张贵妃，恐伤陛下之情，犹豫许久。今日听陛下赐一句宫中，惭愧无地。张尧佐是进士出身，也确实素无过恶。任三司使后，未见专权，不到让言官弹劾的地步吧？论人臣才德，张尧佐进士出身，亦不算奸恶，但忧国家得失，三司使不能用来馈纵妻礼。为陛下圣明，不该徒惹为后宫之宠而尽庸才之意。从三司使到梁府宰职，不过一步之遥。张尧佐已经是三司使，大相后必然有人建议陛下迁张尧佐入二府，到时候言官必定拼死力阻张尧佐升迁，不惜碎手进谏，剑拔弩张之际，陛下该如何决断？若陛下用尧佐而因此处言者，恐怕会累及圣德；若陛下纳谏而罢尧佐，又会让贵妃怨陛下无情啊！月儿走了，瑶瑶也走了，尤物也走了，现在连婆婆也离开了我。对外戚恩宠过当，难免祸患，只有易损得所，方能安全。臣反复思量，国舅李用和是外戚的榜样，对张尧佐亦应给予富贵，不予失权。臣这是为陛下的圣德考虑，陛下的圣德才是天下臣民对朝廷最大的信心呐！陛下。你去库房寻2支最好的瓷瓶，1支你亲自送到怡凤阁，对慧柔说这是爹爹送给她的；1支送到宁华殿去。娘子也知道，你伯父、你弟弟都是靠着学问自己考上的进士，咱这可不是没本事的人家。你伯父做事可也够谨慎的。何时有半点仗势欺人？更不用说什么敛财，可不还是被那些多事的言官盯着，仿佛占了贵妃多大的便宜。我伺候官家之前，伯父就中了进士，多年也没怎么升过。待我得官家宠爱之后，伯父从庆历初年一个南宫散郎，到现在的礼部侍郎3司使，是靠伯父自己的本事？有我这个当贵妃的侄女，到底是帮衬了伯父，还是给伯父惹了麻烦了？那当然是姑娘让张家祖宗都有面子。这养10个中进士的儿，不如养一个姑娘。听说娘子最近在跟官家生气，是为了贾婆婆的事儿。这还不都是那个贾圣人的设计？官家也是被他蒙蔽着了。但是我跟你伯伯合计着，觉得娘子不能怪错了人。娘子跟官家生气，生分了
那不恰恰是中了那个假圣人的诡计？娘子啊，你孤零零的一人在这境中，能指靠的只有官家。想给婆婆报仇，越发不能意气用事啊！启禀贵妃，官家让人给您送东西来了。这回学箜篌倒是学得专心，每天要弹上1、2个时辰，躺在床上还要练练手指。露丝，去叫公主先出来用午膳。娘子，娘子，公主说今日练习感觉甚是茅塞顿开，想要多弹一会儿，怕是更有顿悟。方才垫了2块点心，就不用午膳了。哇，这是中了什么邪？练得废寝忘食了。哎呀，官家真是疼贵妃，这是唐朝留下来的珍品吧？你又不懂。我是不懂，不过这是官家的心意啊。官家的心意是砸你一件玩物，再送你一件玩物。哎呦，贵妃，得了，不用废话了。我知道这些日子，不少言官在下边不服伯父做三司使，琢磨着怎么弹劾。贵妃，那你可得跟官家讲，你伯父兢兢业业、勤勤恳恳，愿为社稷效劳，更发誓为贵妃争气。我瞧，这三司使不当就不当。啊！哎呦，贵妃呀，不能这样退让，这越让那帮人可就越嚣张。王夫人薛氏跟我说了，伯父做这三司使也帮不上我什么。要是迹象举动关乎社稷，大臣们自会紧紧盯着。处在那位子上，就是个招牌，就是个靶子，还不如做个能帮得到我的差事。这个王拱辰一贯的墙头草。哎呀，贵妃，你万万不能信他。他是又想谢思月去坑欧阳兄那帮人，又清高惹怒了夏怂的人，然后是左右不讨好，哪边都恨他呀。他们夫妻对我，可比伯伯伯母有良心多了。我看，他们夫妻很有人情味，是断不会把孤儿寡母上门求助的弟媳赶出去的。反正我是为了贵妃好，贵妃好了，我们就好，我们好了，也给贵妃长脸，也给贵妃奔走啊。这由你说。若非如此，我整日让你这个当年欺负我母亲的蠢货入宫来，你当我很想看见你？滚！李婆婆，贵妃，你去给我打听清楚，青瓷瓶是官家单送给我，还是别人也有？是。怀吉，爹爹除了让你给我送花瓶，有没有让你对我说什么话？没有，官家只吩咐说去挑个库里最好的。我看爹爹是觉得我的进谏很好，他也确实纳谏了，但又不好夸我，所以砸了张贵妃收受贿赂的红瓷，却自选了个青瓷花瓶送我。不过怀姐，
花瓶呢，我是无所谓。我想问爹爹，要你每日一个时辰。啊？陪我练箜篌，你去学笛子。你这么聪明，定然学得比我还快。你去学笛子，然后帮我定音，帮我听音，陪我练箜篌。之后啊，我们还可以一起合奏呢。官家只给了您和公主，并没给其他哪位娘子。公主，多会演戏的公主，不愧是中宫教养出来的呢。贵妃，公主是官家如今唯一的血亲，自然宠着些。她判死了其他孩子，连她同母的亲弟弟都判死了，当然就是官家唯一的骨肉，能得独宠了。李婆婆，我问你，宣徽使这个官，虽然没有三司使那样能带个相字，但是总领内诸司，管的就是这后宫的事，对不对？那是。去厨房瞧瞧，有什么精致的点心，立刻端过来，装在那个红漆镶背的木篮子里。啊？官家赐了我青瓷瓶，我要带着特意准备的吃食去谢恩呢。哦，是。虽说是为应对耶律洪基秘密入东京之事，臣依然以为将欧阳修、蔡襄、韩琦复辟齐调入京甚是不妥，仿佛京官之中便无人能够替君分忧。卿等自可替朕分忧。契丹太子冒他人之名入东京，确实有违常规礼节，这其中是否有重大图谋，还要卿等谨慎探查，做好防备。这是关系社稷的大事，也因此，设宴谈诗论词、抚琴赏画这些不大相干的，就由欧阳修、蔡襄他们操办好。朕也有些时日没看见蔡襄写的字，欧阳修的好文章了。官家在议事，那我在此等着便了。哈哈，看陛下也有些疲惫了，不若我等再仔细核查一下耶律洪基近1年的行程，看有何异常之处，然后上呈官家再议论，如何？如此甚好，朕也确实有些乏了。可还合官家的胃口吗？碧寒亲自送过来的，自然吃得舒心。官家赐给臣妾青瓷瓶，臣妾没有什么拿得出手的物件回礼，只有略略的给官家尽点心。不过，也不知道官家还生不生碧寒的气了。我何时有当真跟你生过气？赶我走的是你，还不止一次。可发脾气砸东西的可是官家。那件事，当日我已经说得明明白白了，我为何那么做？我不想再重新说一次，也不想再与你那样相处。你若还是想不通，我也不催你。你再好好静一静，想一想。
我想通了呀，所以我来了呀，来谢谢官家的赏赐，求官家恕罪，求官家别再生碧寒的气了。不生气了，不生气了。女儿，你想吃什么早餐？如果吃腻了御厨房做的，我让梁子天一亮就出宫，给你买一些你爱吃的点心。官家，让我伯伯做宣徽使吧。官家答应了，宣徽使。我听伯母说了，那些大臣老是拿着三司使的事啰嗦，说伯伯靠着官家对我的圣宠平步青云，又说三司使是关乎社稷的差事，伯伯和我能凭着这个祸国殃民。官家，那就让我伯伯当宣徽使吧，好不好？依着他们，不做三司使了。官家，睡吧，我想起有些事今日得处置了。官家，就让我伯伯当宣徽使，好不好？你今日就是来向我要这个宣徽使的，对吗？是那些大臣不乐意让我伯伯当三司使，怕我通过伯伯干涉朝政。不当就不当，当贵妃的伯伯，总要做个体面些的官吧？宣徽使，好不好？好。来，客官，慢用。3文钱。这位公子，请了。先生是？在下受2位老友复辟韩琦所托，请公子跟几位朋友一起上一位赵六爷家的园子去，游园赏花、钓鱼、饮酒、听琴。
韩父两位先生与使团一起入晋中贺乾元节，在下官阶低微，此次未能列入面圣贺寿之列。两位先生顾念一路同行，相谈甚欢之意，竟然请先生特来相邀，幸何如之？啊，先生，唤我阿茶便是。那阿茶公子，请。请。请。爹爹，那契丹皇子也懂我朝的诗词歌赋吗？听韩琦说不错，我想至少应该比你强些。啊！糟了糟了，那我们岂不是比输了？谁说要比试了？我们和契丹不比试，那做什么呢？与契丹就一定要争斗比试吗？与邻居亦可做朋友，做兄弟。这行令时啊，先摇头子，然后由玉竹入室，将他手上的玉竹送到被点到的抽筹者手上，抽签子。按着签上所刻的字句，决定谁是饮者，饮多少，还有奖惩的法子。这游戏有趣，你们喝酒还有这许多雅致的游戏。小人给贵妃见礼。官家从大庆殿回来了吧？官家1个时辰前就已经回来了，但是带着公主和娘娘又出宫去了。什么？官家从盛典回来，就带着娘娘和福康公主出宫，说是有一位贵客要见。小人恭送贵妃。哎，今日这情形真是古怪。除了一次问医之时劝玉竹入室5分之外，怎的几轮都是主人饮酒？不是劝主人5分，便是上主人10分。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报。欧阳先生抽到的不是这支签吧？怎会不是？便是这支。应是这支签。这支签头上有个小伤，我刚抽到过，所以记得。念。子在其闻韶3月，不知肉味。上主人5分。感谢欧阳兄崔兄维护，天意赏我多饮几杯，今日又开心，无妨。六爷痛快，在下陪一大杯。
但是欧阳兄和崔兄当场作弊，还是该罚呀。哎，要罚个比饮酒更有趣的。阿茶今生有缘得见欧阳兄和崔兄这样的奇人，阿茶倾慕不已，盼得见更多风采。想请欧阳先生和崔先生献艺佑酒，不拘歌曲戏法。不知这请求是否有点冒失？阿茶的提议极好，我也是很久没见过子熙咏书献艺了。好，那就我先来吧。我猜到今日宴集少不得要行令，所以带来这个，以博诸位一笑。哦。歌儿极美，戏极好，自古悲剧都更让人回味。不过，我倒是个俗人，更爱花好月圆，郎情妾意，也未必便要人千里，愁独倚。大好的机会当前，便不知去争取吗？难道崔兄有什么意中之人，现在却天各一方？不过六爷仿佛能帮到忙。崔兄，你不是一直仰慕赵老爷夫人家的婢女吗？何不借此相求？我倒是可以保这个媒。我也保媒。不过，这却是我夫人当做小妹一般的姑娘，若是随便求去做妾，崔白岂敢？若是有这份福气，能求得赵六爷家的秋荷姑娘，必三媒六聘，明媒正娶，一生再无所求了。可这也得我夫人女儿答应才行啊。他们便在那边厢的帘后，你且稍等片刻。我家大姑娘说，要先得一件礼物贿赂她，她便帮着崔先生求主母答应。请说。大姑娘想要崔先生做的傀儡，说是从未见过如此逼真的傀儡。仅仅如此。这个先给姑娘玩。等崔白再准备聘礼的时候，定精心为姑娘再做几个。崔白
不知该如何谢过赵夫人和大姑娘。秋荷能得良配，我夫人女儿，想必也是开心的。你若以后对她不好，我却也是要追究的。好。娘娘，你舍不得秋荷吗？娘娘开心。女子一生，最终能嫁得两情相悦之人，是何等福气！爹爹能成全秋荷，却定要我嫁给那个李伟。慧柔，娘娘，我是为秋荷感到开心的。我不怪爹爹，爹爹连秋荷的心思、翠白的伤心都能顾及，定然不会是不在意我的。大概爹爹有其他的考虑吧。贵妃，官家还没回来。今日是官家圣寿，我在此等官家回来。已有花开水点了，万年之外转红阳。生平各国，各关随天章。祥瑞丰长满野窗。金帐路，玉露香，随花放共声长。黄州游走远飞尽，是阳光美蓬手上。金帐路，玉露香，随花放共声长。黄州游走远飞尽，是阳光美蓬手上。是阳公美蓬手上。小七这首新词，雍容大气，富贵端丽，且正正的应时。贺的是大宋皇帝的圣寿，更切切实实的应景。我一路行来，只见贵王朝繁荣富华，百姓安乐，更是才子如云，一片繁华气象。我恨自己没能生在这里。不过，在此处奏此曲，是为何呢？轮到阿茶摇头了。这一签真是应景啊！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上客5分。来。
不敢相瞒，阿茶大概猜到了六爷身份。我也知道阿茶的真姓名。阿茶瞒着父母，任性的跑出来，现在想来真是胡闹。若换了两家交情，是万死之罪。谁知六爷非但没有怪罪，还盛情相待，以朋友处置。阿茶惭愧无地，更是感佩万分。六爷的朋友下属，真是让阿茶五体投地。小七尚小我几岁，才情却远胜于我。六爷不知得是何等神仙人物。论诗词歌赋、琴棋书画，我在他们面前，怕是连学生都够不上。庸才俗物不值一提。你随我来。我爱诗、爱书、爱画，更爱能诗能书能画之人。不过，倒是从未花费气力钻研此道。为什么呢？大宋是这诗词歌赋、文章画作的宝藏啊！阿茶，其实你我一生已没有机会挥毫作画，然而自有千里江山如画，须得细心呵护。我很感谢你方才评一句“才子风流，百姓安乐”。希望无论何时我们再见面，都能让他们作诗作画，抚琴吹笛，抽一签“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”。才不负今日。官家今日圣寿，这些都是臣妾与伯父、伯母、弟弟一起为官家准备的礼物。官家可喜欢吗？碧寒，其实你也知道，我对这些金银玩物并不偏好。生辰之日，除了那些推不掉的硬件儿，若能安静地吃完你特意做的羊肉面，我便开心了。哦，原来官家一直在等碧寒的面。那现在，碧寒去给官家煮面。今日我侍妾皇后出宫，却也是为了国事。当时不便对你说。国事，我竟是今日才想明白，官家的私情与国事，便是想分，也分不开。这些东西是官家一贯不在意的，而官家打发我的，便是这些。碧寒，你明明知道我……你明明知道，我给你这些东西只是想让你开开心心的，你居然说
我是拿这些我不在乎的东西来打发你。那现在，官家拿个在意的东西给我。好，你不是替你伯伯要宣徽使吗？我给他，我内降旨意，再给他怀康节度使和景陵公使。但我亦会下旨，以后凡后妃之族人，绝不可担二府之位。好了，我答应你的自会去做。我累了，要去歇息了。你带着你伯伯准备的金银宝贝，回去休息吧。退朝。前日秀州地震，上天给了警示，清明朝政杂有污秽，朗朗乾坤下藏着鬼魅。这就是无尺寸之功，却安然身居高位、厚颜无耻的张尧佐。本朝昭献皇太后生太祖太宗，他老人家的弟弟，钟老也不过一节度使，先工部侍郎雷有忠讨平西川后，才得宣徽使。本朝正检亦曾任枢密使，以资政殿大学士知并州之后，才任宣徽使。如今张尧佐论亲，亲得过昭献皇太后的弟弟；论贤能，贤得过雷有忠、郑简，竟兼任宣徽使、景陵公使、怀康节度使。请诸位同僚暂不要离开垂拱殿。本人愿率御史台所有御史上前面见陛下，不可受张尧佐、宣徽使、怀康节度使之职。朕愿与御史台通往。姐姐这荷包绣的可真好看，这就是专门绣给妹妹的。那谢谢姐姐了。可就是香包里的香料不是上乘的。如今秋荷也出嫁了，虽说她常回宫中看望娘娘，但我们也不好总寻她做这做那的。娘子，公主，公主，你多大了，还毛毛躁躁的？方才奴在前院见翰林院的内侍们都在说，退朝后诸司百官都在大殿里议论着不走，不知怎么的，御史台和监院的所有言官都反身冲进了内殿，团团围着官家，逼着官家当面听他们进谏。这是要做什么呀？难道是要造反吗？才不是，那些言官定是为了爹爹给张尧佐收了大官，觉得大事体统，要顺手进谏呢。回头你住口！
前朝之事你懂什么？听说确实是为了张瑶左，大臣们说让张瑶左做薛徽南院使、景陵公使，还有什么节度使，这个前所未有。尤其是那个谈谁都谈的包谈，竟冲着官家说这事儿有损圣德，不行。宣徽使总领内诸司、殿前三班和内侍千补纠合，他秦伯伯要是做了这位置，往后我们岂不是连选谁使唤、迁谁留谁都要看他脸色？阿弥陀佛，但愿这些官厉害些，千万要劝住官家。众位娘子不知道，张贵妃她已经带着人在垂拱殿外等着官家了，仗着官家心软，给家里人抢要官，他这不是不要脸了吗？走，我们去垂拱殿接弟弟退朝。哎，徽柔，徽柔，你给我回来！这孩子，陛下即位30年，谨遵祖宗模训，并无失德。唯近5年之内擢升张瑶左之高位，惹众臣议论，天下生变。这并不是陛下之过，乃是后宫女子继袭之人的贪婪、谄媚之过。确实如此。找韦文博去。走。爵赏名数乃天下公器，须授予有才有德者。陛下怎能将官职像金银珠宝一样随随便便地赏赐给后宫近戚、庸常之才？如今天降市井，百姓遭难，那张瑶左居然还安然处之，毫无自省之心、惶恐之意，厚颜无耻，世所罕见啊！包卿宫中体国，宫中体国啊！老臣今日军前失仪，不是做臣子当有的礼数。老臣惭愧无地，不配这顶官帽。但是老臣今日所言之事，都是为了社稷江山，孜孜肺腑。请陛下免张瑶左宣徽使、节度使的职位啊！下官有疑问，想请教诸位相公。你说，张瑶左结缘恩私，越次朝着，陛下难拒贵妃之情。然而众位相公，为何不做劝解？就不怕他日国朝亦有国中杨妃之祸吗？在职不由社稷，揣测军心，谄媚欺礼，有顺言顾宠之嫌，理应论罪而责之啊！对，理应论罪而责之。节度使不过粗官，将瑶左劳苦，也为庆贵妃升迁而已。节度使之职，太祖、太宗曾任之，岂能以粗官论之？朕知卿等贤直，但有谏言，从容道来便是，何必如此呢？瑶左之事，朕之前已反复解释过，虽授他宣徽南院使之职，但同时让他出外知河阳。出之在外是无法干涉朝中和宫中事的。张瑶左护恩宠之后，凌灭祖宗之法，妄图非分，屡次向陛下求之讨赏。若给其宣徽南院使，虽出领外镇，将来必求本院供职，以致史相重任，陛下不可不察。宰相文彦博曾献贵妃属地之贵重之灯笼锦，与张瑶左定有私下往来，怎会秉公反对擢升张瑶左？反对？他们原本就沆瀣一气。文彦博因贝州平乱而入中书，然而这自请贝州平乱，怕不是得了贵妃指点。文彦博，专权任私，与张瑶左一丘之貉而已。现用瑶左因结贵妃，陷陛下有司于后宫之名。身为晋国3日后陷陛下贵妃之脸。文彦博身居宰执高位，竟藐视祖宗住口！桓基，去让他们退朝。诬陷辱骂宰执者，按殿前事宜论罪。把那个唐介给我押下去。是。陛下，下至受30之日，天昏地暗。不久秀州地震，声如响雷，自西北而来。天道故于人事不远，望陛下端以大义，稍割爱情，
拔去张耀祖所得过分的恩宠，方能养和天意，抚顺人情啊，陛下。爹爹对你恩重至此，你为何要陷他于如此境地？你做什么？公主，你觉得很解气，很痛快是吗？看着这所有的耿直之臣辱骂你的敌人，逼着官家不许他有私心私爱，凡是在他身边不能把自己捆起来，再涂上泥装成一尊菩萨的，都不许爱，都要割舍。你觉得这样很好是吗？你觉得自己也是那尊菩萨吗？要收拾一下，以免雨淋受雨。范先生，张总管，这里是开蒙的学堂，许多农家孩子来求认些字，能看得懂契约，学些算术，可以算账。我们还单独开了讲齐民要术和千经方的课，也有不少人来上。还有些女子换了男装来听千经方。说到男装，娘娘当年男装入应天府书院，这一晃20年了。官家曾说，娘娘能10余年来始终持身中正，
受前朝称道，后宫爱戴，正是受益于先生的教育。学而知道，此道非只为国家设计，也是做人之道。范先生办学授课，最重的便是做人之道。择小人来贝州兴办义学，便特地叮嘱要教授范先生的2篇著作，《南京书院题名记》《岳阳楼记》。官家过誉了。贵妃升迁后，有关她伯父张尧佐的官职，沸沸扬扬进梁子，如今尘埃落定。虽得了宣徽使的职位，却只是有富贵无实权的虚职，且名誉绝不可入梁府之位。这也是满朝臣子无论高低，皆以社稷为重，盖之进谏。官家曾闻孝道，本朝士大夫都是范仲淹的弟子，世风耿直。范某如何当得起呀？这得上谢罪札子了。是该上谢恩的札子。官家上月坚持擢升范先生为礼部侍郎，韩琦、复辟为资政殿大学士，众人皆盼着庆历执政旧臣能重回梁府。范某生性迂直，是不合作执政之臣的。这是肺腑之言，并无虚伪之处。范先生，然而这些年，范某不仅犯言无数，亦树敌不少，更有莽撞、粗疏犯错的时候，让官家为难。如今年近花甲，能为一方主官，范某一腔抱负始终有施展之处。每当稍有政绩，陛下总加恩赏。范先生忠直坦荡，大公无私，官家心里自然明白。那些曾让我愤懑难抑的攻击新政的诛心之论，当时心中确有怨念。官家为何不铁腕压制，护持新政呢？如今细细回想几十年的过往，便就懂了。